下面我们来看第四个问题，金融企业呢，国有资产的转让管理。首先第一个问题，金融呢，企业国有资产的转让概述。第一个，金融企业呢，国有资产转让的类型，包括呢，这么几类转让，包括呢，非上市的国有产权转让，还有呢，上市公司国有股权转让。以呢，通过产权交易机构、证券交易系统为主的转让方式。符合呢规定的条件，可以呢直接协议方式来转让金融资产的国有金融企业的国有资产，那就是它转让的类型，包括非上市的还有呢上市的这两大类。那我们来看一看转让管理的体制。金融企业的国有资产转让呢，按照统一的政策分级管理的原则，由谁来负责监督管理呢？由财政部门负责财政部。那财政部呢，转让金融企业国有资产，应当报呢本级人民政府批。那如果是因为财政部门转让的，那就要报谁批呢？报本级人民政府批。另外呢，政府授权的投资主体转让金融资产、国有资产的金融企业国有资产，那就由本级呢财政部门批。那个财政部门转的是本级政府批，而企业转的一般是财政部门批。这是关于谁来批，主要答案还是财政部门批。第二个大问题，非上市这个企业国有产权转让的程序。非上市的第一个审批，除呢国家规定需要报国务院批准外中央管理的国有以及国有控股的金融企业转让呢一级子公司产权的，应当报谁批呢？报财政部来批。地方管理的金融企业国有产权的审批权由省级财政部门批一个是财政部，一个呢省级财政部门的两级。另外呢，国有以及国有控股的金融企业，它的一级子公司，也就是我们的省级分公司，就是我们经常说的省的分行省的分公司或分行，以及呢金融的资产的管理公司的办事处，转让呢所持有的子公司的产权呢，由呢控股集团的公司来审批。那就说明这个比如说我们银行总行，它可以直接批呢分行的这个资产转让问题。其中呢涉及到重要的行业重点子公司的重大国有产权的转让，或者导致呢转让标的的企业所持的呢金融企业或者呢其他重点子公司控股转让转移的，那要负责呢财政部门批。那一般呢涉及到它的省级子公司的转让问题，一般是由它的控股的公司来审批就可以了。但是如果涉及到重要的行业重点子公司的这个时候呢还要由财政部来批。第二个呢，要制定转让方案。首先按照内部的决策程序交给谁呢？股东会、股东大会、还有董事会以及其他决策部门来审批，形成呢书面决议。首先呢，内部要审批。另外，转让方呢，应当按照国家的规定委托呢资产评估机构对我们转让的企业进行整体进行评估，这肯定是要评的。另外，第四个呢，确定产权交易机构。那连续三年，这个产权交易机构应该是连续三年没有违法违规记录的。第五个呢，公开披露产权转让的信息。产权转让的公告期不得少于多少天呢？不得少于20个工作日。不能少于20个工作日。那我们第六个，确定呢收让方。首次挂牌的价格不得低于呢经核准或者备案的资产评估的结果经核准备案的转让价格的要求。如新的挂牌价格低于呢资产评估 90% 的，那就要重新呢报批，低于 90% 要重新报批了。另外，经公开征集产生了两个或两个以上意向收让方的，那转让方呢应当采用拍卖或者招投标，或者呢国家规定的其他公开竞价的方式来实施产权交易。那就两个以上，那叫公开 PK。
另外呢，经营产权交易机构公开征集，如果只有一个符合条件的受让方，可以采用什么呢？场内呢协议转让方式，但转让价格不得低于呢挂牌价格。啊，这是关于啊确定受让方。啊，首先一般不能低于我们核准备案的价格，低于90%的要重新报批，两个以上的要公开 PK， 一个的那就内部协议。这是关于确定受让方。第七个呢，就是转让方应当按照转让产权协议啊约定啊，及时呢将产权呢转让的全部价款要支付，那就是啊，那么转让方要按照产权转让的协议约定，及时呢收取产权转让的什么全部价款，那原则上要采用货币性的资产一次性收取啊，一次性收取，如果金额较大，一次性付清呢确有困难。可以呢约定呢分期付款啊，可以约定分期付。但是分期付款不能超过多长时间？不能超过一年啊，可以约定分期付，但不能超过一年。如果采用分期付的，受让方呢首期付款不能低于总价款多少？ 30%。这跟我们前面要求还是一样的。其余款项呢要办好保全手续。要按期呢按同期金融机构的贷款利率来。分期付款要求的条件非常苛刻，首次不能低于 30%， 余款要办好保全，而且还要什么，还要按贷款利率付钱啊，这是我们的第七条。那我们下面呢来做个单选题，非上市的金融企业转让国有资产的，若受让方呢是分期付款的，则呢首期付款不能低于总转让价款的多少？ A 呢 30%，B 40%， C 50%， D 60%， 选哪一个？ 30%。 啊，正确答案选谁？ A， 不能低于 30%， 那也就是首次转让不能低于总价款的 30%， 并且在协议生效之期5日内要把它支付。第三个呢是上市公司国有股份的转让，那上市的金融企业应呢通过证券交易系统来进行转让，那转让方呢为上市公司的控股股东的，那转让方案呢要报财政部门来审批。为上市公司的参股股东的，在一个完整的年度内累计呢净转让股份比例没有达到 5% 的，那就由你内部自己来定。如果超过呢 5% 的，那就要事先报财政部批，那就说明控股股东转让呢涉及到我们国有的金融资产，那要报财政部批。参股的呢 5% 以内的自己定，超过 5% 的那就报财政部批啊。这个呢是我们今年新修改的，大家还要重点注意啊，新修改的。那我们继续往下看，第三个呢，股份转让价格不得低于什么？该上市公司股票当天交易的加权平均价啊，要参照市场价。当日如果没有成交的，那不得低于前一个交易日的加权平均价。另外转让完成后，转让方呢要按照国家的有关规定办理好呢国有产权的登记啊，还要办好什么登记。那我们第四个问题，国有资产的直接协议转让，直接协议转让什么情况下可以采用直接协议转让？第一种情况是国家有关规定的啊，对受让方呢有特殊要求的，对受让方有特殊要求，国家要求有特殊的受让方。第二呢是控股公司进行内部的资产重组的啊，内部资产重组。第三是其他特殊的原因，那就要不是内部资产重组，要不对受让方有特殊要求，我们可以采用什么直接协议的转让方式。那直接协议转让上市公司股份的程序，首先具有下列情形之一的，经财政部批呢，转让方可以不披露上市公司的股份转让协议信息。什么情况下可以不披露呢？第一个是国民经济的关键行业领域中对受让方有特殊要求的。第二个呢是转让方作为国有的控股股东，为实施国有资产的整合或者资产重组，在控股公司或者集团公司呢内部进行协议转让的。第三呢，上市公司是连续两年亏损，并存在呢退市风险，或者严重的财务危机，
双方提出呢重大资产重组计划及具体时间表的，有关键行业和领域的内部进行协议转让的，还要连续亏两年需要进行什么重大的资产重组的，那这几个可以不披露上市公司协议转让信息。有哪几个是因为不披露？因为这涉及到，要不是涉及到关键行业，要不涉及到什么内部的问题，要不是涉及到亏损的整合问题，这三个可以不披露这个转让信息。第四个问题，上市公司呢回购股份涉及的转让方所持股份的，和转让价格呢要按照上市公司股份转让的呢信息公告日前30个交易日每日的加权平均价格，或者是前一个交易日加权平均价格孰高的原则来确定。上市公司回购是谁高按谁来，前30个交易日或前一个交易日的价格的谁高按谁来，那就是转让价格要按照这个方式啊，按照什么上市公司股份转让信息公告的这个谁高按谁来，这是关于回购的时候它的价格的要求，做一个单选题了解。好，关于我们的第六章国有资产的法律制度，这一章呢就全部讲完。应该这一章呢啊还是每年是容易出啊题的啊，而且呢是一旦出了题大家总感觉呢很别扭啊，有一些知识点呢总是疙疙瘩瘩的。所以建议大家呢尽量多听两遍啊，慢慢呢对国有资产这一块就熟悉了。因为这一块呢大家平时可能接触的少一些，所以呢感觉有点陌生，对这些词呀、审批呀、价格呀、审批呀、核准呀这些词呢第一次听有一点陌生。相信大家呢多听两遍就可以解决。这一章呢还是一个复习的一个侧重点，还是容易涉及到几分的，希望大家呢不要忽视它。本章呢到此结束，谢谢观看。